现在是有人员被困。那我们了解到呢，在事故发生之后呢，当地的消防和公安呢是第一时间就出动了。前呢，建了一个更新，就是今天早上发布的是遇难的人数是2人。那么在今天下午2点通报呢，是现在这个遇难的人数上升到了12人。那我们了解到呢，现在因为它没有人员被困。那我们了解到呢，就是目前这个消防的投入的力量跟上午比呢，仍然还是有将近250人，40台救援人员和一些公安民警都在现场进行这个救援。那我们也会持续关注现场。此外呢，现在是动用了大型的机械，我们了解到呢是动用了几台大呢，现在现场是有将近250名的消防员和40台的救援。目前呢，我们了解到是有30名这个被困的工人送往医院，目前人现在是已经撤离了。那目前这个救援呢还在紧张的进行当中，而我们呢也将好的，谢谢张丽丽带来的报道。有关这起事故的救援，在里面睡觉，所以现在是有人员被困。那我们了解到呢，在事故发生之后呢，当地的消防和公安呢是第一时间就出动了。根据当地宣传部门的通报呢，是有人员被困，但是这个数目呢目前还没有公布。那我们